2014年，我做了一件很疯狂的事，到墨尔本 working holiday， 结果只工作了4个半天，其余的时间，从在 share house 被你吵醒以后，都在陪你吃吃喝喝，接送上下班，到处去玩。这样的日子过了超过半年，然后我们各自回到了属于我们的地方。在机场分别的时候，我们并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。过了今天就是2024年，我们的第一个10年，未来的日子也请你多多指教。Wherever we go